宝亲王弘历离了南京，开始了北上环京的行程。为了在路上不引人注意，弘历扮作茶商的模样，刘统勋则是一身账房先生的打扮，二人都骑着马，还像模似样的雇了20几个挑夫挑着茶叶，温家的跟嫣红莺莺母女分乘着2乘驼轿。所谓驼轿，就是指驮在骡马背上的轿子，就是图片中的这个样子。又用了10几头走骡驮了弘历给雍正和皇后带的药物和珍玩瓷器，以及尹继善给母亲的寿礼。那邢家四兄弟腰悬宝刀，臂挽硬弓，扮作镖师的模样随行护驾。一行人由滁县、定远、蒙城、濠州穿越安徽，一路上小型夜宿，直入河南境内。听到这儿，可能有朋友就会说，哎，你这路线说的不对啊，从南京去北京应该走江苏、山东、沧州跟天津，为什么要绕到河南呢？只因为这里有个缘故，晋义时期参和田文镜的折子实在是太多了，所以雍正下旨叫弘历返京的时候绕到河南，实地查访一下情况。与李卫在江南受到部下广泛的拥戴刚好相反，田文镜与几乎所有的同僚和下属们之间的关系都极为紧张，故而此次弘历也肩负着协调河南三司衙门平息纷争的责任。再者呢，弘历也想顺道去看看王老六一家子以及那200多黄牌老乡回河南之后的安置情况，所以弘历这才绕到河南。你看他这路线一路就是奔着开封城去的。那邢家兄弟既受辱于妙手空空儿，又受李卫的言辞嘱托，一路上不敢有半点懈怠，每天12个时辰寸步不离地护卫着弘历，连走了7、8天却是平安无事。等到了柘城，早就奉田文镜之命守候在此的河南总督衙门的亲兵大队人马赶上来护送，邢建业心中才算是一块石头落了地，此时再想威服也威不成了。弘历索性坐进了特意为他准备好的鹅黄曲柄大轿里，浩浩荡荡直奔开封，又走了3、4天才到汴京。汴京就是汴梁啊，也就是现在的河南开封。今天开封市地面6到9米以下就是北宋的首都东京汴梁遗址。田文镜那边早已得报，率文武官员出城10里迎接，在接官亭设酒为弘历等人洗尘，然后又恭送入相国寺旁的驿馆里，一应安排周详。第二日早饭过后，田文镜就来拜，一落座弘历便说道，你也太费周章了，我走的是官道，太平世界一马平川，又随了这么多的人，你还怕贼劫了我不成吗？今后我可再不敢招惹你们地方官了。你怎么就那么听李卫蛇蛇歇歇的那张老婆子嘴呢？此时的田文镜瘦的已是越发的可怜了，身子也有些佝偻，他干咳了2声，在椅中一躬身说道，我倒是接了李卫一封信，不过陈迎驾是奉旨行事，不为听李卫的话。又介呢爱说笑话，过我河南境内凭什么他还要负半责呀，我一根稻草的责也不叫他负。四爷您要是信得过我，我直送您回北京，连礼服我也不叫他负责。弘历听罢一笑，用盖碗慢条斯理地拨着茯茶说道，河南的治安好，皇上屡有表彰，我是很放心的。我关心的是2条，一是新政实施的情况如何，二是百姓能否安居乐业。田文镜也早已做好了汇报的准备，便将新政实施的情形大致说了，最后又说道，如今本省官员里面贪墨的我敢说没有，河南的土地已经全部经过丈量，富豪人家隐匿土地漏缴钱粮的我也敢说没有。各衙门整饬吏治，从我的总督衙门开始，我开革了5、6个师爷，又查出了几个不法的官员，都放了流配，还请亡命旗牌斩了7个，下头也都照此办理，如此严刑峻法之下，如今敢以身试法的已经不多了。四爷，文镜深受皇上隆恩，是不敢有丝毫懈怠的。弘历点头叹道，文镜啊，你受多了，不要管外头有什么闲话，皇上知道你，我也知道你。田文镜听了心头一热，眼泪立刻涌上了眼眶，他沙哑着嗓子说道，我这心也只有皇上最知道，拼着这把老骨头报了这恩就是，也顾不得别人怎么看我怎么说我了。
弘历笑道：“这又何必伤感呢？虽说皇上有旨叫我来查看，其实他老人家心中有数。但是既然有人告状，总要来看一看的。我知道你心里的想法，怕我拿河南与江南做比较，说你不如李卫。李卫原是皇上龙潜时的旧人，你怕皇上心里偏向他。你一点儿也不要存这样的想法，皇上待李卫和待你是一样的。我说一个人，戴铎你知道吧，在福建当过道台的，也是雍王府最早出去的门人，只为借了库银不还，还顶撞查账的人，一到诏狱就打发到黑龙江去了。李又介大处着眼，不拘细务，是他的长处。你办差认真，一丝不苟，是你的长处。你二人都是我大清的栋梁之臣。两个人正说着话，刘统勋挑帘子进来禀道：河南布政使阿山布罗、按察使柯英、学政张兴仁在外头，还有钦差于洪图也来拜见王爷。弘历顿了顿说道：都叫进来吧。然后又对田文静笑道：你写的那个垦荒的折子我已经读了，这件事情呢不能操之过急。李卫这几年就没有垦荒，如今诸事就绪，他又出新招，围摊造田，发卖出去值上千万两银子呢。继而弘历又将李卫席前献宝的事情说了。不一会儿，刘统勋引着四名官员进来，都在天井的大院里跪行大礼。弘历笑道：免礼，都进来坐着说话吧。阿山布罗、柯英、张兴仁跟于洪图鱼贯而入，坐在靠门边的长条凳上，欠着身子坐下。早有毅力们捧茶献上，弘历向他们含笑点头说道：我刚从江南过来，对河南的情形不了解，我晓得你们之间有些芥蒂，这是常有的事儿。我不是来打劫子的，是来解扣子的。不过今儿不许你们在我这吵闹，不然我就轰你们出去。他这么一说，屋里的别扭紧张的气氛顿时缓和了不少。弘历又向于洪图笑道：你就是那个于洪图啊，好，万马齐喑之中敢做长司一名，你算得一条好汉。于洪图欠身一礼道：这是四爷抬爱，洪图愧不敢当。田文静顺着刚才的话题继续说道：河南不比江南，一条黄河千古泛滥，一样的决堤，江南淤出的是良田，我这里留下的是沙滩，粮食单产也是没得比的。但为百年计，河南这一代人要多吃些苦。人说我田文静心狠，也真顾不得了。弘历斜靠在椅子上听着，手摇着竹扇，微笑不语。于洪图在内务府多年，眼见着弘历小时候天天到玉庆宫去听讲，却从没有机会接近。此时见弘历那张尚带着稚气的脸庞上，目光已变得深沉凝重。他不禁暗自思忖道：三爷比他大着七岁，怎么就没有他的这份尊严呢？听田文静继续说道：文静也确有施政之处，应该多多谋划，该肯的地方应该加紧督促，不该肯的地方应该先缓一缓。有些蓄力在下面借着垦荒盘剥百姓，赶着农民外流，我也有失察之罪。弘历早就知道田文静为显示政绩督促下属多肯多报的事情，因笑道：为政难啊，你也不要一个劲儿的自责。我看呢，已经啃出来的想办法维持住，确实维持不下去的就干脆荒了它，把现有的地种好，外地农民回来要好生安置，补贴农具和调拨种粮。此时只见布政使阿山布罗轻咳了一声，这位行伍出身的满人至今还是个直筒子脾气，他清了清嗓子，从容地说道：四爷这话实在是见透了，我们这边报垦荒，开了多少多少地，安置了多少多少人，朝廷户部加以表彰，准备着加征钱粮，那边四川、湖广、安徽、江南各省是叫苦连天呢，告我们邀功取媚。他的话音刚一落，柯英立刻就跟着说道：信阳罗汉英家老爷子是跟着圣祖三次亲征准噶尔的，一个世家又封着伯爵，只留下少夫人跟两个孩子，白把请地，原本是好好的安分日子，好，又是丈量土地，又是官身一体当差，县里去了一伙子乌鳖杂鱼，在人家府里是又吃又住又盘账又测量，
佃户们便趁火打劫，赖账的赖账，抗佃的抗佃，没半个月就家破人散。罗夫人带着两个孩子远走他乡，路上又遭了劫，竟然讨饭到了江西。寻找罗老将军的把兄弟杨云鹏一场抱头痛哭啊。那杨云鹏做着江西的将军，出了3万银子安置他们母子。这个事儿惊动了礼部，连连下文叫藩司去接人回来，几次都被挡了回来。罗夫人立誓永不回河南。田文静冷冷地笑道，那是黄振国的德政，如今也要算到我的头上吗？你们两个不是割头换命的朋友吗？他难道就没告诉你罗家是怎么败的吗？学政张兴仁原来是打定了主意不问不开口的，至此也忍不住说道，四爷必定知道邓州裴晓一家裴王氏自尽一案，本来对官绅一体当差纳粮世子们已经是群情汹汹了，这两个案子又如火上浇油一样，今年乡试近在眼前，已经有人在酝酿着罢考了。田文静坐在那里一直忍着，不想在红利面前发作，听到这里他不禁被气得五官错位，狞笑着说，这个事儿就落到了老兄你的身上了，谁敢串联罢考，查出为首的立刻除名，严惩不贷。就是你们诸位方才所说的，文静也不敢苟同啊，什么叫邀功取媚，又什么群情汹汹，呵呵，我看有些人的痛痒唯与豪绅与士大夫相连。张兴仁铁青着脸冷笑一声说，你还嫌斯文扫地的不够吗？三爷几次来信，君只要安抚读书人，不可轻易作践，我是听制台的还是听三爷的？田文静吼道，你奉的是君旨，我还奉圣旨呢，老兄不肯办是不是？文静也不怕坏了名声，我这个总督恐怕叫越祖带袍了。阿山布罗在一旁冷冷地插口道，藩里有多少事情难以料理，我等伺候不了你这王安石。哦，那你可以上表皇上辞职。张兴仁说，读书人因你为政苛酷而罢考，难道你就是个称职的总督吗？田文静说，那是他们目光短浅，一叶障目。柯英当即就反唇相讥道，哦，那这么说你是泰山喽？我们已经帮你做了多少违心的事了，难道要把孔孟之徒全都关进监狱里去吗？你好大的人证啊。红利实在挺不下去了，啪的一拳击在案上，豁的站起身来，恶狠狠地扫视了众人一眼说道，我刚刚下车很乏，你们退出去吧。这几个人起身相互恶狠狠地盯了一眼，各自跪辞出去。一连几天红利都没有接见开封城的官员，每天早晨起来他便把邢建业等人叫进来，命他们吩咐城郊各地向农民打听麦收的情形，米面价格、饲料贵贱以及农具的价格。于是众人们白天出去见货就问价，晚上回来都在刘统勋跟前汇报，由后者汇编成册。红利白天也不待在驿馆，因乡试科考即将开龙门了，各府各县来省城应试的秀才们常常相邀，吃酒会文，热闹不堪。红利就在这堆人当中厮混，有时到半夜才回来。就在开考的前一天傍晚，红利命人把刘统勋叫了过来。刘统勋揉着有些发昏的眼睛，将厚厚的几大本册子放在红利的案头，笑道，四爷，这是截止到昨日收集到的百货价目，连油盐酱醋和茶叶青菜的价格也造了进去。红利点了点头，一本一本的浏览，时而闭上眼睛好像追忆着什么似的，就这么足足有一个时辰才算看完。他恍恍惚惚地站起身来，在屋子里转悠了几圈，对着正襟危坐的刘统勋说道，这几份册子你叫人誊录一份留下，你的这一份原件密封呈送皇上。刘统勋躬身说道，卑职明白。红利一笑说，你未必真的明白，此地就你我两个人，我不妨直言告诉你，我很讨厌田文静这个人，又不得不承认他是个清官，是个好官，是个难得的能力，这个话你晓得就是了，说出去我是不认账的。紧接着红利随手翻开了一个账本，指着其中的一栏价目说道，你看这卖价3400，去年是3500，前年遭灾6000，通常卖价都在6000上下，
这就是说田文镜主政河南，灾年时的粮价与平常时相仿，而平常的粮价则低到了三钱四。三钱四啊，跟江南丰年时的米价差不多，太便宜了。两个人又说了一会儿，洪立便带上刘统勋跟于洪图骑着马去视察黄河大堤，邢家兄弟也配了兵器，骑在马上遥遥尾随。于洪图在马上忧心忡忡地说道：“四爷，据臣看来，开封科场肯定要出事儿。我跟学政张兴仁谈了，大考是大清开国以来也没有见过的，就是在前代也是很罕见的，请直眉兄留意。”您猜他说什么？他说：“我已经出榜小事，凡有无端肇事骚扰考场者，一概要严加追究。我们把门面开得大大的，人家不来考，我有什么法子？”看样子呢，张之梅是拿定了主意要田文镜的好看了。洪丽悠悠地说道：“这个张兴仁不识大体啊，他忘了他是学政，是主管河南教化的朝廷大员。”于洪图说道：“听他的话音，横陈相公仿佛有信给他，怕他不张廷禄的后尘。”那张兴仁却说：“有人说我仗了张廷玉的事才敢和田文镜挺腰子，其实只要看看我的履历，要不是张廷玉矫情，我岂止做个一省的学政啊？人说我是大树底下好乘凉，我还觉得我这根草让他挡了阳光长不高呢。”刘统勋忙在一旁问道：“那张兴仁难道还是张廷玉族里的吗？”洪丽点点头：“嗯，是五福内的族人，张廷玉乃一代名相，族里人既沾他的光又吃他的亏啊。”他顿了一下又问道：“聂斯衙门那边怎么说？查出挑动秀才们罢考为首的没有？”于洪图紧绷着面孔说道：“我去见了柯英，他说世子们罢考是学政衙门的事儿，就是拿到了人犯也归张兴仁审理，聂斯衙门管不着。”刘统勋叹息一声说道：“这里和江南的风气相差实在是太大了，我觉得一进了河南，人人讲的都是门路，仿佛人人后面都有一个后台。中州之地，华夏文明是最早了，怎么出来这种陋习呢？”于洪图一笑说道：“这也没什么好稀奇的，离北京近吧，北京那边扔块石头，这边就能听到响，那边的窗户纸破了，这边就能吹到风，这就与江南不同了。”其实洪丽的心里也有同感，李卫那边事权统一，讲究的是政绩，虽也偶有人事扰攘，但官场上的风气也还算正。田文镜锐意革新，却又处事僵化，少了人情味儿，一味的硬来，弄得自己是四面楚歌呀。他正思量着如何跟田文镜促膝谈心，于洪图在马上扬鞭指着前头说道：“四爷，你看那前面高高的土龙，那就是悬河了。”洪丽抬起头来，这才猛发现不知不觉间已经来到了郊外，此时天已昏暗，西边的落日正收起他那最后的余晖。洪丽等人下了马，踏着台阶登上土地，只见从堤顶到河床，整个河堤全部都用大条石严严实实的砌了，一色的石灰沟缝，糯米灌浆，十分的坚固。洪丽回头对刘瑜二人说道：“你们看看这要费多少工，花多少钱。田文镜纵然来河南什么都没干，光是这条堤也就功德无量了，他就有一千条错，仅这一条就够个模范总督。”于洪图凑气地说道：“四爷说的极是，圣祖爷在时，那治河的能臣晋府陈皇毕生也没有建起这重大堤啊，真该叫攻接田文镜的人都到这里来瞧瞧。”此时刘统勋忽见远处一个人背着手沿着堤顶走着，忙道：“四爷，那个人像是田志台啊。”众人一齐朝着刘统勋手指的方向望去，果见田文镜一边走一边眺望着河景，竟没有留心到洪丽一干人。一直走到三丈远近的时候，洪丽才高声叫道：“田一光，你嘴里喃喃的是在跟谁说话呢？”田文镜猛地一呆，连忙碎步过来，台阶上不便下跪，他只得躬身微礼道：“哎呦，是四爷，哎，我心里闷极了，到河堤上走走，我这心就宽些。”洪丽望了他一眼，田文镜的脸色青中透黄，头发被和风吹得有些蓬乱，额前嘴角满都是刀刻一样的皱纹，就像凝固的石像般一动不动。
此刻由于离得极近，他才留心到这位总督竟然满手都是老茧，手背就像松树皮一样的粗糙。洪丽心中不由得一阵怜惜，说道：闷了，我就在开封，你可以去找我聊聊啊。也许是受到洪丽的这一句话的鼓励，田文静徐徐地说道：不瞒四爷，有些事情我死也不明白，一些人整天坐而论道，口若悬河，一点实事都不做，偏偏是左右逢源，青云直上，有些人苦死累死，一心想为朝廷为百姓做点事儿，反而遭人唾骂，有的人做起事来就像驾了顺风船似的，扬帆就起，乘风破浪，毫不费力，有些人做事处处掣肘，处处坎坷，费尽九牛二虎之力也不讨好，臣好恨自己无能啊。这个窒息的话题使得洪丽也颇感沉重，他轻轻地对田文静说道：天晚了，城门就要关了，咱们先回城去吧。田文静只好随着他们来到了驿道上，邢建业见他没有骑马，忙让出自己的马给他骑。田文静一边认凳上马，一边自嘲地叹道：哎，我这个人实在是太痴了，以为心到必定神知，四爷不瞒您说，我实在是累透了，心里也不好过。李福从湖广去北京，在河南穿境而过，匆匆观花，对我不满也还情有可原，可阿山布罗、柯英跟张兴仁他们天天和我在一个城里，难道他们不知道我是忠是奸是廉是贪？昨天晚上他们三个联名拜折，弹劾我孤宠邀功，苛酷为政，还专门抄了一份送给我。万岁爷转来一份糊了姓名的折子，说我作践圣道，欺灭世人，皇上叫我明白回奏，可我想了一夜，一个字也写不出来。也许我真的错了，可又不知道错在哪里。我在西朝做了快20年的官，圣祖爷驾崩的时候不过是个六品的部曹，雍正爷登基，我奉命宣旨路过山西，弹劾当时的天下第一巡抚诺敏，与圣主风云际会，3年之内由开封府尹晋升巡抚，成了封疆大吏。文静深受此恩，不拼死报答我还算个人吗？可如今我竟然成了王安石一类的奸人，既不容于士大夫，也不亮于庶人。如今逃荒出去的说是被我给逼走的，民间说我如狼似虎，官场说我邀功取媚，我心里好恨，恨自己无能，不能使人知我之心呢，也恨那些鼠目寸光的相遇。四爷，您大约不知道，我早已患了肝病，60多岁风烛残年的人了，自知不久于人世，唯留此一片忠心在这中州之地上，其他的什么也顾不上。天甲我年，3年之内，我若不能使河南民阴良足，四爷您请上方剑取了我这老头颅去。田文静将胸中的积郁已久的话一泻而尽，泪水也跟着扑簌簌地滚落下来。于宏图和刘统勋在一旁听着这发自肺腑的言语，心里也是一阵酸热，也不禁堕泪伤怀。洪丽在嘚嘚嘚的马蹄中沉默许久，一笑说道：这就是所谓的知人也难，为人知也难了。国人皆曰可杀，我亦独怜尔才，别那么懊丧，我既在此，当然要给你撑腰了。你是皇上的模范总督，心胸要再开阔些，度量要再大一些嘛。方才我看了大堤，很有感触，你仅凭一省之力做了这么大的一件事情，还没有耽误其余的政务，真是不可思议啊。我要上奏皇阿玛，有谁再说田文静的是非，一定要叫他先来这个黄河大堤上看一看。洪丽正极力抚慰着田文静，就听远处一阵马蹄声急响。田文静在马上仔细一看，竟是自己的师爷钱度跟毕振远带着一群葛士哈骑马飞奔而来。田文静忙叫道：四爷在这里呢，不许惊驾。就见钱度一头的热汗，飞身下马，急步赶了过来，气喘吁吁地说道：四爷，这台大事不好，秀才们真的罢考了。什么？田文静不由得大惊失色，头嗡的一响，
天天怕罢考，天天说罢考，终于还是来了。此时他就觉得自己的胸口发闷，紧跟着就是一阵剧烈的咳嗽，他连忙用白手帕捂住了嘴，过一会儿再看那手帕，上面斑斑血迹就像是一朵朵盛开的妖艳之花。